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西瓜泡泡糖，汉堡糖，奶酪棒，螃蟹煎蛋，放上这个跳跳糖，今天我们来吃乌龟软糖，里边是这种小乌龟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情绪蛋，把它拿下来。小贴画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车药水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公主奶酪棒。